插播一个最新进来的消息，这是因为苏力台风的外围风太大，把台北市南港区的树给吹倒了，勾到了电线杆，导致了南港区是大停电，影响到了2500个用户。现在呢，台电正在派人抢修，现场的状况连线给我们的记者林嘉璇，嘉璇请说。 好的，主播还有各位观众，晚安。现在记者所在位置是在台北南港的研究院路3段附近。我们从画面中可以看到，现在周遭可以说是一片黑漆漆的，而且呢，有不少民众呢，由于呢突然停电的状况发生，所以呢都出来查探状况。那么根据我们所收到的消息，其实，在稍早之前，大概10点多左右呢，据说在当地传出了电箱爆炸的情况。爽啊，真大声！ 两三盖变变叫，变变叫啊！可能我拄好车有来救啊，救伊车来啊。好的，由于在这一区的住户呢，至少有2000多人，目前是无电可用的状况呢，再加上这个中台苏力即将要登陆了，非常的危机，所以目前我们在画面中也可以看到，台电已经紧急的派遣工作人员来抢修这个爆炸的电箱。我们来看一下现场的作业情形。竹子勾到，竹子勾到，通到电线哈。 好的，由于现在呢，这个台电的这个工作人员仍然在维修这个受损的电线杆，所以呢，目前呢，在台北的这个南港区的研究院路3段附近仍然是停电的状态。那么根据附近的居民表示说，这个停电的时间是从今天晚上的10点钟一直持续到目前为止都是停电的状态。只有附近的便利商店呢是靠着备用电源仍然可以维持营业，所以有不少的民众现在是外出来购买这个紧急备用的商品。那么也提醒民众，如果有随时有停电或者是任何意外消息， 也要尽速与相关单位联络。记者在这个台北目前所掌握到的最新状况，主播。好的，谢谢这个嘉璇带给我们的最新的状况。另外一个最新。